公降到他手一很忙，我没看到你降卖。哦，要去找你看，应该有吧，有没有要去找？你要去做活动？有。很多东西那边都我们做了啊。像那个活动。多过吗？好。人还的话呢？如果你每天做，因为你的书都在前面了，就不会你每天做完。这个管了你走的做法就是说，你去人吗？对。跟那个网友你去了。对，哦，那人在谈。那快了。这是特别吗？你的那个在网上。那个要2点。就是你啊，你看怎么样子拍的？